布多拉又出大宝贝了。前2次在他这里收的2个料子呢，我非常满意，而且性价比非常的高。所以呢，今天他一打电话，我就立马驱车赶了过来。现在呢，已经到他家门口了，我们赶紧过去看一下。阿布多拉在吗？哎，医生你好。你好呀，好久不见，在干嘛呢？这个地方原件就好料子找哪呢？医生？天天找好料子吗？你刚刚嘛打电话说有好料子吗？我立马开车过来了呀，赶紧拿出来我看看。去家里面看吧。没事没事，正好嘛，你看太阳挺好的，我们就在外面看嘛。马上就拿出来。好的好的。再说这。好，那谢谢啊。做满石头拿出来啦。拿出来了。你拿出来我看看。这么好的呢？这2个石头完整度非常的好啊。这2个想卖多少钱？这2个就是1万多是那种。这个1万。这个呢？这个5万多是那种。5万块钱。2个6万。2个6万。我讲这次嘛，你不给我乱开价了呀？那我这2个石头嘛，先好好看一看。好吧。好，这个料子非常的特别，是一个巨秋梨黄皮白玉底的肉，它这个肉呢是这种1级白1级细，熟糯度非常的好。更有意思的是什么呢？看它的头顶是这种巨黑油皮，这个皮子是这种非常顶的这种黑皮子，它这里面还有这种砂石，一看就是这种新料子。那么新料子呢，就需要我们多去盘完，它后期越盘完呢，它的油性会越好，而且这个料子咱们直接可以当一个包巾挂件，形状非常的完整，一口气没有什么口子啊。这呢也是一个非常特色的料子，油库加这种巨红皮，它这个肉呢是这种黄白种的老熟肉啊，整个料子熟糯度非常的棒，一登报熟透了的感觉。这个皮子呢真的是让人越看越喜欢，整个料子完整度非常的好，填了一个这种圆牌子，没口子没裂，一个非常适合包巾的收藏级佳品。阿布杜拉哥，这2个料子嘛我看过了，你是一起算吗？还是一个一个算？一个一个算吧。一个一个算。阿布杜拉哥，你好好说，这个料子嘛想卖多少钱？刚才也说了一种，这个5万说了呢，是不是？对，5万块钱。这个1万这样说呢，这个嘛心里话的话嘛，一种4万5不说一种4万5，这个8000不是8000块钱。阿布杜拉哥，我妈也是比较爽快的，你也知道，这个料子嘛5000块钱，这个嘛22000块钱，一起嘛2万7。这个料子嘛自己剪的，是不是？对。这个嘛买的吗？还是剪的？2个都是我自己剪的，这个。是的呀，你看嘛，你自己剪的嘛，你做主，也没有合伙人嘛。8000块钱看着在我。看8000块钱吗？对。这样子2个一起我买走，行不行？我给你说个价格，可以吗？可以。2万8。2万8的话不行，这样嘛，医生，我跟你一句话说，2个5万不是那么深。2个5万。阿布杜拉，其实嘛，我也知道你自己捡石头嘛，你也是会懂一点料子的，所以我跟你说的价格嘛，合不合适你自己心里也清楚。你看之前嘛，你弟弟那边的料子嘛，我也收走了。上次嘛也是你说的，弟弟给3万，你看我就没有给你还价。对。那我的面子有没有？我们是好朋友，所以就给你5万这样说呀，医生。5万嘛，稍微跟我心里的预期嘛差一点点。我2万8这样说的话不行啊，你说我要差1万的现在。不是你这个嘛，你这个嘛，真正想卖多少钱？5万不是2个。真这5万吗？劳动了多久？2、3个月一会儿才出来的。2、3个月劳动了。对。料子要好。蛮特别的啊，这2个料子。你还是站出来的。2万9，考虑一下，可以吗？现金给你了。我们是好几做生意的医生，你要给我面子，我要给你面子，我跟你一句话说。一句话说。4万5不是那么。4万5吗？好了，不墨迹了。你看你一个电话，快的开车过来了，40来公里，我是不是面子也给你了？面子给了一种。这真的吗？不跟你墨迹，最后一口价，2个一起嘛3万块钱，给妈我买走，不给妈下次再做生意了，你考虑一下嘛。反正嘛你自己劳动的石头，合伙人嘛也没有。给你面子一种。好料子有的话呀，我要给你，我们是好朋友啊。谢谢，对，以后嘛生意多多的做。成交啊！来，小麦给钱。阿布杜拉这里的料子性价比还是非常的高。今天呢，我们也是不虚此行，收到了2个非常棒的料子。这个料子呢是一个完整度非常好的，白度、细度呢都是基本上可以达到95分的一个状态，这样的一个出人头地的特色挂件料。像这样的价格收下呢，真的是非常的合适啊。这个料子呢，绝对是一个收藏级的佳品了。料子完整一口气，天然的这样的一个牌子型，做一个挂件非常的合适，而且它是这种油库皮加这种巨红皮特色的这种皮子，这样的料子呢，不管说我们是去自己佩戴，还是后期的收藏升值的空间都是非常大的。